一对母女在大太阳底下泡汤，就发生中暑的意外，甚至呢，母亲呢送医之后没有呼吸、心跳了。好，目前最新的情况，我们连线给记者李宏宽。好，主播，今天全台呢都出现了很高温的情况，尤其台北哦，今天中午的时候还出现36.5°C 的这个情况。没想到呢，竟然有人在这么热的大热天，还到屋来去泡汤而发生了这个中暑的意外。其中呢，这个70多岁的这个母亲的部分送医抢救之后呢，还是宣告不治。这个状况呢，是在今天的接近中午的时候呢，一对康姓的母女到在这个乌来区的野溪温泉来泡汤，他们两个人呢在现场的时候呢还撑起了雨伞呢在现场泡汤，民众还劝他们不要泡太久，没想到呢过一阵子呢有民众发现呢这对母女呢好像泡汤都没有动静，上前一看才发现他们两个都已经昏倒了，而把70几岁的母亲送医之后呢已经没有呼吸心跳，抢救之后还是宣告不治，而大约快50岁的女儿呢抢救之后已经清醒了。根据了解呢，他们两个泡汤时间真的是非常的长，而且今天温度呢相当高，所以呢两个疑似呢就是有这个热中暑的情况。目前呢这个女儿部分还在医院里面做救治的情形呢，这个死者的先生也已经到了医院去了解情况。以上现场最近状况。